刚才差点就让它给溜之大吉了。哇，这个肉好大哟！来在水里边洗一下，要不然它水缩的特别快啊。放手里边给你们看一下有多大，这个，我天哪，成巨无霸了！来吧，咱们洗白白，来转过来。我天哪！看这个果冻怎么样？焦黄焦黄的，哦，太爽了啊！这个是真爽。行，带着了。这就是毛蛤的洞。你们来海边，如果说见这样的话，直接抠就可以了。出来吧。不过今天晚上毛蛤都有点小，像这样小毛蛤，直接扔海里让它再长一长吧。走吧。这是个海葵，它是怎么回事？怎么还跑沙滩上来了呢？在我的印象当中，海葵应该都是在那个水里边的。这个是什么情况？来吧。哎，这个能挖出个完整，看它有多长。像这么点的海葵，就这么长。原来挖这么粗的，怎么也得1米多长。行，这个带走了。这个鸡屎螺正在卧沙，这潮水刚刚退，鸡屎螺都刚响起来。要不然我是怎么抓着你的呢？看，这也叫黑香螺，长得特别黑，跟我一样的，不过特别好吃。又来一个，这个也正在卧沙。把它用手捧起来看看，应该不会缩吧？来，到我手里来。这个没缩，慢慢的它就适应了，能在你手上爬行一会儿。来，哎，我这还要捏呢，没开始捏它就缩没了。行，哎，现在1点多了，啊，这些泥啊，基本上这个点赶海的人都没有来的，我这就赚了大便宜了。下次就得夜里来呀，要是白天的话，早就别人捡走了，我还能捡得着吗？现在的人眼睛都跟那个望远镜一样，大老远都能看得见。那些业余的现在都成为那个专业的了，比咱都强，这眼也不好使了。收了。这个海兔大不大？看一下，这种海兔它不会脑筋急转弯啊，只会直行。哎呀，行，个头可以哈。下次的话，你回家先练一练转弯，要不然的话，逮你太轻松了，一点压力都没有，不好玩。能看清楚吗？这地方，也就是有点小。哎，不知道称王大不大。哎，往这走了，这个应该特别好挖，全是干沙。哎。差点让它跑了！哎呀，这个劲儿，怪过来，别断了啊！劲挺大，说明这个称王小不了。嘿嘿，好长，还可以啊！这地方被我用铲子给铲碎了。行，带着吧。天冷了，多宝鱼都开始往深水里面退了，看一片一片的。这里，嘿嘿，这里。这边还有，哦，这边更多了，全是小眼睛。来给它抓一把，看能抓多少。哎，哇塞！等到天再冷一冷的话，我们岸边就没有这种多宝鱼了。这边还有一个，来，刚才我一只手试俩，这边还有一个。哦，这个大，是3个，看见没有？都是啊。来。再抓一下看看，啊，一抓好几层哦。来洗一下，还那一个跑了，都是这种小多宝鱼。好了，咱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是阿强，
喜欢干海的帮忙点赞、评论、转发，谢谢你们，再见喽。